在贵州紫云有一处将军洞，传说有一位将军带着逃亡的公主在这里建立起了防御工事，后来将军为了保护公主暂时下场，留下这一处洞穴堡垒。这次我想进去寻找他们的足迹。内部是非常宽大的洞径，应该可以容纳很多人。没想到洞穴里水源充足，还有奇特的洞穴生物。克服各种困难后，我来到一间密室，发现有一颗奇特的石头。当我摸上去的一瞬间，魔术画面在我脑海